个呢造像是我们整个龙门石窟最漂亮的一个造像。敦煌的莫高窟、洛阳的龙门石窟，这2个石窟呢，我想应该是最有名的。当然了，还有另外一个叫云冈石窟了啊。那现在我们来到了龙门石窟，也是世界文化遗产之一。这个地方呢，进来之后呢，你可以马上看到当时最具代表性的佛教文化。在唐朝、隋唐时期，它所代表的佛教文化的鼎盛时期啊。天花板有一朵莲花哈，莲花上旁边呢写了这样的字儿哈。大唐永隆元年，大监尧神表，内道场智运禅师15000尊，11月4日成。时间、地点、人物交代的清清楚楚。开凿于大唐永隆元年啊。那负责开凿这个洞窟呢，是宫中的一个2品女官，叫尧神表的。还有呢，宫中另外一个禅师叫智运禅师，他俩共同开凿的。反呢是一组什么样的造像呢？在这个佛后面呢，有56尊菩萨，每一尊菩萨呢不同的形态哦。另外，我们大家再看莲花藻井上还有黑黑的东西，这黑黑的东西呢叫飞天。我们经常说天女散花、天花乱坠，就是指的这个啊，飞天。那我们整个这一组造像反映的什么呢？佛祖在讲经说法，万佛在倾听的一个场景。佛祖在讲经说法，万佛在倾听的场景，而且也反映的是一个西方极乐世界歌舞升平的场景。那舞在哪里？就刚刚我说到了飞天，在跳舞，它还会散花的。那歌在哪里？在我们2侧墙壁的下方，在小佛的下面，2侧前壁的最下方。贴近地面的地方哈，贴近地面的地方，你会发现一个个的小人儿。这些小人呢叫祭乐人，他们是干嘛的呢？他们是弹奏乐器的。佛祖在讲经说法，他们要弹奏乐器的哈。另外，我们的目光再往我们的最左边出来，洞口外。左手边顺着我的小红旗的方向走，这个呢造像是我们整个龙门石窟最漂亮的一个造像。这个造像呢是一个什么呢？被砍掉头的一个菩萨。大家可以看到他的姿势哈，他左手持净瓶拎在手上，右手呢持拂尘，仿佛呢正在向你缓缓走来，身体呈 S 型的曲线，身体虽然丰腴，但不显得臃肿，给人一种非常典雅的一种感觉。龙门石窟凿建于北魏的孝文帝从平城迁都至洛阳之后来开凿的啊。那在到了北宋，历经了400多年来去建造这个龙门石窟，这是很不得了哦。中华民国嘛，刚开100几当年哈，他凿这个石窟呢，就凿了4个中华民国开凿在北魏至北宋的400多年，龙门石窟到今天呢，仍有这一个窟2100多个，造像10多万尊的佛教雕刻的佛咒啦，当这的两门石窟呢，拢会使看到包括他们进来的题字标题的就有3600多余件了，数量之多呢，在中国各大石窟呢，会使讲排名第1名其中呢，2门20品是书法
魏碑的作品呢，唐代著名的书法家所撰写的在这里可以看得到中国最著名的3大石刻艺术宝库之一，同时它也被列为世界最伟大的古典艺术宝库之一。甘肃敦煌莫高窟、山西大同云冈石窟、甘肃天水麦积石窟，它们3个再加上龙门石窟，就被称为中国的4大石窟啊。那当然呢，龙门、莫高跟云冈啊，重庆大竹石刻都是中国被列为联合国教科文组织世界文化名产当中的4座石窟啊。那它这个在北魏统一北方三国时代完毕之后的魏朝北魏外来的宗教佛教呢，成为思想统治的精神支柱为了控制东协中原地区一统中原的中原地区孝文帝就将国都平城呢，在今天的山西大同这个地方迁到了洛阳。龙门石窟呢的建于北魏太和年间，迁都到洛阳的前几年呢，从此以后，从北魏之后的东魏、西魏、齐国、周朝、隋朝、唐朝了，再来是哪里？五代、北宋，甚至到了明朝，一直都有修复跟继续在龙门石窟雕琢。其中，中国历史上上盖有名的2个朝代，北魏，还有呢最有名的唐朝，在这边开凿的活动规模最大，几乎它的原型在这个时代这2个朝代里面呢，把它建构完成，长达了150多年了。龙门石窟自建造以来呢，一直去用盗采迫害唐武宗时期的灭佛运动呢，成也唐朝，败也唐朝。唐朝是个佛教鼎盛的时期，但是它的灭佛运动当时呢崇尚的道教使得石窟蒙难所以这个很奇怪在同一个朝代里面呢，常常呢会发生2种不同极端的做法当时石窟照相被盗采的严重，当时的民国政府为了从南京迁都到洛阳，也修建了龙门西山下的道路，炸毁了当时大量的山路的佛瓮尤其是当时在国共内战时期的战乱管理呢，空虚。1930年代到1940年代，龙门石窟呢就跟废墟一样扔在这边。东西那个时候的龙门石窟呢，大量的被人家疯狂的盗采所以你若早期来到中国的时候呢，你可以买得到中国非常多的文物，包括许多的头像啦、碑刻啦、浮雕啦，都被日本跟美国当时的文物商人收购。因为在当时的中国根本就没有古迹保护这个道理存在，以前的人哪会知道这样？如今呢，你买看看是死路一条，死刑一条在现在，在欧美很多的国家有很多的佛祖的头像或做石刻你若留伫即马外国的时阵，甚至伊的博物馆真济拢是当时就是但迄个年代龙门石窟受到人为的破坏而带走的在1949年到1980年代，龙门石窟受到人为破坏的状况虽有改善，但是呢，在文革时期呢，他却也没有太多人搭理他当时的红卫兵呢，也来这边打墙但是呢，一些保护性的破坏呢，也让石窟呢蒙受了这个很多的损毁甚至真济红卫兵时期呢，不是盗采是直接来到这个所在，把这个非常炮派一直到后边2000年龙门石窟呢才被列为世界文化遗产了。之前附近的环境呢也得到了当局的整治龙门石窟里面的大佛，2007年3月28号才被修复完成保护人员并没有对这个当时的卢舍那大佛呢进行修复，只是对大佛的表面除尘
保有它的原物哦。这里面最具代表性的，也就是北魏时期的古阳洞、宾阳洞、莲花洞、药方洞这几个地方哦，还有包含建在唐朝的一些寺哦。所以呢，寺中即是佛，佛中即是寺，洞中即是殿，殿中也是洞。这里面呢，供奉的非常多，甚至这里面有最主要的卢舍那主佛，高达17.14米，就在最后面。宾阳洞则是龙门石窟里面最古老的窟瓮，这个洞呢历时24年才建成，也是龙门石窟第一个凿开的洞哦。这里面还有很多的精彩景点。因北陵老窝而出得名，原为自然溶洞。唐太宗贞观年间开始营造，至玄宗开元年间结束。窟内造像无一定规划，布局较凌乱。北侧一龛是唐永徽元年4月8日，洛州净土寺主至尊造阿弥陀像。本尊结跏趺坐于由仰覆莲组成的束腰莲台座上。身着双领下垂式袈裟，内穿僧旗帜，左手置左膝上，右手上举，施无畏印。二弟子双手合十，施立于圆台座上。二菩萨头部残损，身佩璎珞宝珠，披巾横于腹膝间。龛下层方龛内中间是题记。北壁正上方以长圆形龛，是永徽元年5月5日梵净造等身旧古观世音菩萨像龛，前后历时1年整。菩萨头残损，立于低圆台座上，身佩璎珞宝珠，左手抚胸，右手提一宝珠形物，头光为火焰纹。此洞内有唐太宗贞观21年（公元647年4月7日）新溪县令田弘道造菩萨像龛。龛内二菩萨均头部残损，躯体呆板直立，肩宽腰细，宝增下垂于底座。其周围还有3个同样像龛，造像为一佛二菩萨，佛座为梯井。其中梵净龛下是北壁最大的造像龛，本尊也头部残损，结跏趺坐于仰覆莲束腰台座上，身着双领下垂式袈裟，内穿僧旗帜。北壁小龛密集，其中较突出的是优田王像龛和一排女供养灵像。南壁西侧一较大监拱龛，内雕一佛二菩萨，为唐贞观年间造像。此龛上方一较大方形龛，分为上下2层，上层造一佛二弟子二菩萨，下层以托重力士二狮子二力士。南壁壁面造像龛较密。北壁最大的佛龛下部两侧雕男左女右各3个供养人。从服饰面相看为西域人，或许此龛即为西域胡人所凿造。这正反映了唐代洛阳为西域人的重要目的地。他们不仅来洛阳经商，而且还在龙门开龛造像。下层与西壁相接处多是唐贞观年间造龛。你甲看这面吼。有的面拢是去用毁坏的，唔是盗采，盗采是规准甲你挖好走哦。有的面呢是当文革时期呢去用破坏的，这个下使老过了1000年的一个石窟，你甲看，真正人咧破坏伊的时阵呢，拢短短迄1、2冬，哦，短短迄10几冬，就甲规个物件呢拢破坏了了。人性的贪婪，人性的不知足，其实往往在每个世代都有哦。而且很容易呢，从很多当中的生活小细节，你得在看出这个人的贪婪，一个人的无知跟自我哦，这是人性啊，千年来啊，他很难去改变它哈。人们的多变跟善变呢，也是很难去改变它的。就像我说的，在一个很贫苦的地方。在以前的50年前哦，很多人说要跟在这个台湾人讲的对你火车的后边哦，那每一团落下来沙等于出来在烧哦，捡牛屎啊等等啊，食番薯签啊，这个时代的时阵，你甲讲到历史，你甲讲到古迹，他会相信你吗？他不会相信你哦，他会觉得这能吃饭吗？他不会觉得那个能够吃饭呢。
这个时候这里的一个石窟，你凿下一个佛像能够卖钱了，他管你3721，他就凿了哦。那现在如今呢，当然呢情况呢就不一样了哈。现在呢我们所走到的哈，也是它最终端、最底端的一个地方哈。哇，这个龙门石窟，你必须要从对面拍过来哈，哇，这整个石窟震撼啊，就非常的大哈。那我刚刚也提了哈，现在这个就是奉先寺的卢舍那大佛，而奉先寺也就建于唐朝，目前这里面的主佛高17.14米啊。这一个地方啊，这个地方也是它在这里面呢最大的一个窟，最大的佛像就坐落在这一区，主要以唐朝初期的大象瓮为主哦，大象的啊，大的啦哦。他们进来底呢嘛是金窟内底上大的哦，所以头前讲就讲，顾巴肚的时阵，像个甲你讲，讲这个知识文化无可能的代志啊。但是当人保暖之后，人们念书之后呢，对于古迹、对于古董文化的保护呢，就凌驾之上。多年前，在40-50年，谁会认为大海的资源会取得完的？每一个人马上认为大海资源取之不尽呢。现在很多的鱼类不能捕，人们因为有了知识，人们因为有了尝试，慢慢的呢，懂得去保护你身边周遭的东西哦。所以有一寡物件，你要甲讲东西唔对，你要甲讲金嘛对，这是真歹讲的。我们的人们因为教育有读册，社会进步，所以咱人呢的成长就会进步了。如果你现在再去讲一些中东地方落后的地方、战乱的地方，你说这个时候他们哪懂得古迹保护？你说叙利亚，他们怎么懂得这种保护啊？他们要求生存了，都超过一切了。这个时候还谁在管什么古迹保护啊？明天能不能活下来都不知道。所以在每一个时代呢，都有每一个时代不同产物底下发生的事情呢，最可恶的就是呢推翻历史的人物。所以我当下有一个人会道听途说所以当我看到这种龙门石窟，我讲说，你说这个经过各个朝代的奸杀掳掠破坏文物、盗采。甚至从你看他这几个朝代我们可以慢慢的看下来唐宋元明清这么多年了一个中华民国才短短的几年当中100多年吧斗争就这么厉害那你想想看，这一些随便一个朝代呢，几百年的文化下来改朝换代底下呢，其实你说他盗采有没有？但是都没有把这整个龙门石窟把它推翻了。在每一个朝代，人们因为当时的环境跟接受的教育文化，跟当时的各种条件因素底下所做出来的事情，我觉得都不能够用之后现在的观点去看以前人们所做的事情的对与错，因为时代底下的产物是很难叙说的。头前一片石窟会使讲是中国的活历史课本在伫头前经过遮济朝代，就踮这个所在安尼安尼开凿正讲来讲它的兴盛期有400多年那如果你从北魏时期开始开凿到现在，不得了吧由古至今，你站在这里有时候爱认真去想你徛伫遮。对北魏迄个时阵三国时代了后的人到武则天，所有的皇帝，每一个朝代的人，文人雅士，拢甲你即马相共徛伫这个土地，踮遮里看这个龙门石窟，你就会觉得它非常有价值了你可以在你的印象当中，所有的历史人物都来过这个地方，那它就是很不得了的地方了所以有时候在看历史呢，
换一个角度去看它哈，总是看不懂了，也可以现场当作听故事一般的听我们的讲解。下边这个是周王城遗址，是东周王城的遗址应该还有一个是那个成州城遗址，咱们图上没有标出来。就说这个5个古代都城遗址分布的如此密集，在世界上都非常的罕见，所以我们洛阳有古都荟萃之称。是距今10万年前的一颗象牙的化石大家能听到吧？它是古纳玛象的象牙化石，是在1959年我们洛阳修建中州渠时候发现的，它长有2.4米。古纳玛象呢，生活在距今5到20万年前。这边是一个多年生的木本植物化石，里边是鸵鸟蛋化石，这是一个水龟化石。这些呢都证明着，在当时洛阳的气候非常的湿润，生长着高大的植物，生活着很多动物，非常适合原始人的采集和狩猎。这一些是旧石器时代的工具，这是一些砍杂器和刮削器。在咱们洛阳呢，现在还发现了距今70万年前的砍杂器和刮削器，证明呢，在那时候已经开始有洛阳的先民在这里繁衍生息了。大家都能听得到吧？出土的时候呢，它非常的凌乱，后来经过送到北京自然博物馆，经过专家修复以后，才成为这个样子。它长有5.7米，高有2.8米。我们中原地区一直就是与大象有关系，在过去的出土中出土了很多大象的形象就是证明了当时的气候很适合大象的生活生长。现在我们河南又简称一个玉字嘛，那个玉字的写法在甲骨文里头就是一个人牵着一头象，在说文解字里头的意思呢，就是象石器时代发展到新石器时代了。这个就是新石器时代里的仰韶文化时期的陶器他们有一个统一的名字，就叫伊川纲。在史学界呢，它为这个器物命名是在文物发现的地名，最早发现的地名来命名的，所以说它是最早发现在我们洛阳的宜川的，所以叫它宜川纲。它是干什么用的呢？最早呢，人们都以为它是装粮食用的，后来在发掘过程中呢，慢慢发现它里边有人的那个骨骸对所以说呢，它是一个葬具，它是夭折的儿童和成人2次葬的葬具我们看上面这个宜川纲。图板上这个宜川纲，它跟底下宜川纲有所不同。这些宜川纲的图案比较简单，而这个它形成了一幅画面，
它旁边有一只鹳鸟，叼着一条鱼，在右边是一把石斧。古代的画师呢，把这个鹳鸟全身涂白，来表现它的轻柔白羽。鱼和石斧用简单的线条勾勒以后，里边填色，相当于咱们现在中国画的填色画法。所以说呢，它也被认为是中国画的雏形，这个非常的珍贵，现在保存在中国国家博物馆，是国家博物馆的镇馆之宝之一。火种器，它是用来储存火种的。后边能听见吗？我声音是不是有点小？可以哈，好。古人的时候呢，生活中火，大家都知道，生活中火是很重要的哈，需要做饭呀、取暖呀，什么耕地都要用到火。可是呢，当时他采取火种是非常的不易，需要添火啊，就是什么钻石取火什么的。后来呢，古人就发明了这个陶火种器，他就把火种不用的时候呢，他就储存起来，方便下次使用。这个陶是袈裟陶，它跟一般的陶器不一样，它是耐高温的。古人把用过的火种放在下面，在上面再放上炭，然后把它的上下的孔堵起来，就是要不能堵得太死啊，就是要留一点点缝隙的，它要让它在里边是低氧燃烧。等到用的时候把它打开，上下孔打开以后，它就着起来了，就是方便下次使用。子申父己，因为它里边有一个铭文是子申父己4字铭文，在这个正对着这个位置，在那内壁上我们看到子申父己4个字。子呢是商代王族的姓氏，申是他的名字，就是一个姓子名申的人为他的父辈己做了这个鼎。他这个鼎的腹部有一圈蝉纹，它的3个扁足是玄鸟纹，3只玄鸟。你看它的喙长，上边这个长长的，这是一个鸟喙，中间是鸟的翅膀，下边是鸟的尾巴。商代人经常把这个玄鸟的形象雕刻在器物上，为什么呢？在《诗经》中有一句话是“天命玄鸟，降而生商”。传说帝喾的妃子简狄在河边玩耍时吞噬了一只玄鸟的卵，然后生下一个孩子叫谢，谢就是商人的祖先。所以商代的人呢，把玄鸟作为祖先崇拜，所以他就经常有这种玄鸟纹出现。这是古代战车的一个车马器啊，看这个是一个战车的结构，先给大家说一下这个结构。前面是一个车横，中间是个车辕，车辕连接着车横和车厢。这边方框是车厢，下面是车轴，两边是车轮。这个车横狮就是装饰前面这个车横的，一来是一个美观，二来就是一个加固作用。旁边这2个龙牌狮是贴在车厢外边的，这是装饰作用。中间是一个当炉，是装饰在马头上的，来保护马的额头的。这边是一个车鼓，车鼓是干什么用的呢？车厢加在这车轮中间那个部分。过去的车呢，跟现在的不同，它是车厢和车轴是绑在一起的，固定的。它靠怎么转动呢？就靠这个车鼓。它靠车鼓的转动带动，有马拉着向前的。车鼓要高速转动的时候，它会脱落，车轮会脱落。古人又想了一个办法，就是这边一个车位，就是这个圆柱形的，他把它套在车轴的2侧，固定这个车轮，再加上一个车匣，就是这个兽头模样，是个车匣，像一个车销一样，把它固定在这个车位和车轴，像插销一样插住。其实那边还是要东西绑一下，就把车轮固定住了，这样子跑起来的时候就不会脱落了。
洛阳博物馆的中国河南省洛阳市的一个综合性的历史博物馆啊，1958年成立，一直到现在。那我们刚刚这一趟，我们的摄影师小雨呢，也特别的帮我们安排了整段啊，在很精彩啊，他们进来的博物馆的导览员的介绍哦。这有当下他们进来的呢，你有没有听导览员的介绍呢？说真的啦中国大陆的博物馆遐济你若无讲有一个人跟你讲解这个话哇，那在这里面呢，还真不知道是你看画还是画在看你一般呢，你对历史的研究文物要很多，你才有办法看到。这也是中国地方性的历史综合博物馆，却是洛阳唯一的一座历史性的博物馆中国大陆的博物馆多到什么程度呢？像这种古迹随随便便里面也有40万件的馆藏而且呢，这个洛阳博物馆它还负责白马寺的修复对外开放，将这个白马寺变成呢，它当时里面的一些文物呢，毁损了呢，也放在这里面也可以看到最有名的唐三彩的画作。三方佛是代表中东西三方不同世界的佛，中间一尊是释迦牟尼，左边是东方净琉璃世界的药师琉璃佛。结跏趼坐，左手持钵表示甘露，右手持药丸。右边是西方极乐世界的阿弥陀佛。结跏趼坐，双手叠至足上，掌中有一莲台，表示接引众生的意思。白居易的故乡我喜欢旅游，更喜欢借由这个节目呢，带给很多朋友们更深一层的认识更深一层的了解白居易是西元700多年开始呢，在河南新郑的唐代文学家一个非常有名的诗人他的故乡。那现在呢，我们又来到了隋唐的植物园隋唐植物园当然不是隋朝、唐朝就开启的植物园它的名称就叫隋唐植物园。因为在这个时期，这个时阵来的时阵呢，牡丹花足侪所在拢会开所以来洛阳这个时间、这个景点来你看是，就是看伊的花只是看的不是樱花看的是牡丹花。现在愈来愈侪花季的时间拢无同，大家会再分起来观赏。
这个明清一条街啊，丽景门明清一条街哈，洛阳啊洛阳这类名听起来哈震撼人心哈。它这一个在我想在中国历史上呢，简直是主要的主流朝代，由这个朝代来发扬光大，来发展起来啊。难怪我们现在会讲中原标准时间，指的就是当时的这一块区域啊。中国大陆现在有非常多的这一种明清仿古街啊，这些仿古街呢，一再都是在仿效着当时不管是元朝、清朝、明朝、唐朝的哪一个时代而所兴建起来的。我们从前面我们去了清明上河园，它就是仿宋嘛，对不对他们家呢是明朝、清朝这条街路，明清街道是最多人去仿效的，因为它是近代史哦。他们会在旧城遗址上面再把新城盖起来。有时候虽然你觉得它慢慢变成商业化，但是真的其实我有一段时间没来中国，每当我看到他们把中国的景象、影像拍得很好的时候，看到这些古建筑物，我还是会燃起了中国之情哦。你看，这多棒啊！这个木头门，这种九层啊，哇，真的，我其实很喜欢这种古老的街道。我觉得这种明清真正的古街道，它就有如在中古世纪的欧洲古板街道一样，来得这么的有风情，这么的美啊！所以希望所有来中国大陆的人啊，除了看大山大水之外呢，佫会使静落来小可去感受一下感受啥？感受一下中国的文物中国的文化，中国的这个历史有当时呢，除了看这个景色之外呢，小可用耳孔去听伊的历史哇，这真正足赞的。有当时你徛伫迄个土地呢，关公嘛徛过，我跟你讲这是种真的历史地方就是安尼所以来中国爱换一个心态而且呢，真侪人排斥中国，何必啊？跟你又无冤无仇千百年来呢，他不会因为你排斥他少一块肉不需要有很多人觉得中国落后，也别傻了中国现在不落后。如果有时候你到中国路上再去走呢，听到说，哎呀，你们台湾消费真便宜啊！听了以后呢，不禁潸然而泪下。曾几何时台湾是人人称羡的经济发展地之一。曾几何时呢，中国人在羡慕着我们低价的生活，这该开心呢，还是该难过你都不晓得。